大家好，这里是4厘米户外。今天给大家介绍一款舒坦射手6×32定位6倍瞄准镜。因为很多朋友喜欢定位瞄准镜，喜欢它的稳定性能呢，更比变倍瞄准镜呢更强一些。因为我们知道，在同等价位中，定位瞄准镜的光学结构比变倍瞄准镜的光学结构更简单。我们知道，一个产品如果它的结构越复杂，实际上呢越容易坏。因为我们东西装在玩具上，它的后坐力对产品的冲击性还是很大的。所以说，定倍的瞄准镜比变倍的瞄准镜在同价位来说，它的稳定性能更强一些。我们看一下这个镜子的整体外观。这款镜子采用的是铝镁合金航空铝材作为基础，精密加工一体成型的，更方便耐用，提升了整体性能。出厂时呢，也通过了严格的抗震性能。1300G 的抗震稳定测试都没问题啊！护目镜6×32AO，这是它的产品型号，还有一个英文 Multi-Coated， 这是说它多层镀膜，可能它镜片。这种多层镀膜呢，相对于单层镀膜基本化，它的色彩还原度更高，通光率更棒，也就是说给我们的成像更清晰。这里呢是它的调焦环，最小500点开始，10点 S、15、25、50、75、100、200，直到无穷远。一般您看多少米，就把白点对准到哪个数字就 OK 了。充氮气防水防雾，主要是增加咱瞄准镜的耐用性，提升它的寿命。因为瞄准镜在潮湿的环境下呢，容易起雾，时间长呢更容易发霉，镜片会影响我们成像。这个充氮气呢就起到了一个保护的作用。十字线准星调校钮，这是调上下80来调节。为 up， 顺着箭头转呢，十字线就会向上移动。down， 顺着这箭头转呢，十字线就会向下移动。按下去锁死，左右一样，都有箭头标识，很方便。这里呢是它的十字线灯光调节，分红绿两种，各5档，调节明亮程度呢。红光呢更适用于夜间使用，绿光呢更适于白天使用。里边呢用一节 CR 的2032电池。这里呢同样屈光度调节，适合不同的视力人群使用。大目镜、大物镜广角设计，看目标十分清晰。我们去看一下。我们手持的拍下十字线，准星采用的是经典10字密位分化。这是在茂密的丛林中，光线条件并不是很好的情况下，给我们的成像依然十分完美。OK， 就是这款定倍6倍瞄准镜。如果您有任何疑问呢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或者私信我。感谢各位观众朋友的观看，如果可以呢，请帮忙点赞关注一下，感激不尽。这里是4厘米户外，我们下期再见。